中国华为产品出现台积电代工晶片，而白手套疑似是其他中国的 IC 设计公司转包下单给台积电，甚至有业内的人士爆料了对方高达百亿新台币预付的全额代工款项恐怕因此被台积电没收。专家认为美国将会持续紧缩对中国的限制，而下一波的禁制令可能也会涉及到先进封装材料跟设备领域。New investigation targeting TSMC, specifically regarding the Kirin 9000's chipset found in the Mate 60 series and Huawei's innovative SNAI processor. The U.S. authorities are concerned that these components might have originated from TSMC, despite Huawei's claims that all its new chips are sourced from SMIC. This allegation puts TSMC in a precarious position as they navigate through these accusations.华为产品出现台积电代工晶片，尽管台积电很快发声明澄清一切合法合规，并停止向该客户出货，但据外媒报道，白手套疑似就是其他中国 IC 设计公司转包下单给台积电。中国的部分在过去一直受到美国的钳制，限制机台、限制晶片也好，他们自己做不出来。再加上整体 AI 的趋势的推动，他们对先进制程的晶片其实是非常的缺乏。有业内人士爆料，台积电对中国客户上门投产，大多会事先收取全额晶圆代工预付款，若有违反规定就没收，因此这次合作规模高达上百亿。那随着目前的大选的白热化，我相信不论是哪一位总统候选人当选，美中的竞争关系只会继续的增加，美国它会持续的紧缩对中国的限制，然后它可能会叫台积电提出一些像是客户的相关的清单，然后相关的资的投资的背景等等也好，然后接下来还有下一波的禁制令出来，像是先进封装材料设备等等都有可能出现。华为日前发表纯血鸿蒙作业系统，要跟苹果 iOS 以及安卓系统三分天下。常务董事余承东在发表会上表示，已经有超过 1.5 万个鸿蒙原生应用和服务上架，覆盖全国超过3800万个企业。根据中航证券预计，到今年年底，鸿蒙原生应用有望超过10万个。新产品不断推出，晶片代工争议也持续延烧。记者黄金门陈玉志台北采访报道。台积电美国的亚利桑那州第一座工厂初期的良率有了重大进展。消息人士透露，台积电美国分部的总裁周三在一场研讨会表示，良率比台湾的同类型工厂高出了大约4个百分点。但是专家提醒了，台积电目前深陷华为晶片事件，加上美国总统大选跟人才短缺等问题，后续还需要持续观察。Inside the fab, our world-class teams keep the most sophisticated equipment on the continent humming to create the semiconductors that drive modern life. 台积电位于美国亚利桑那州第一座工厂被外媒报道指出有了重大突破，晶片初期良率进步甚至超越台湾的工厂。有消息人士透露，台积电亚利桑那州子公司执行长凯西迪周三在一场网络研讨会中告诉听众，亚利桑那州凤凰城的晶片良率比台湾同类型工厂高出约4个百分点。随着先前的工会的抗争，那么正式的落幕，再加上美方对于补助款也相对的拍板定案，那同时美国的大客户也都陆续下单给予台积电在亚利桑那州的一个厂房。那么在现阶段，台积电在美国厂的一个投资情形，那么事实上都是优于 Intel 以及三星。在过去，台积电会把最先进、最高效的工厂保留在台湾，因此这次被堪称是美国半导体制造一大进展。而台积电发言人则不对此做出回应，仅表示台积电董事长魏哲嘉在17日法说会上已经提到，美国的第一座厂在4月采用4纳米制程进行工程晶圆生产，良率结果令人非常满意，但专家也提出隐忧。在这个美国的总统大选之后，那么甚至在一些地缘政治的变化，以及像是在这个华为晶片目前的一个事件上，会不会影响到美方对于台积电所承诺在美国的这个晶片法案的补助款的金额，这个都是后续要值得观察的。那同时未来在这个24小时的一个轮班状况，当然也会比较考验到台积电高阶管理阶层的这个智慧。
亚利桑那一厂预计在2025年初进行量产。专家提醒，除了美国政府提供的补助和贷款还没到位，美国人才短缺问题也需要再做后续观察。记者黄金门陈玉智台北采访报道。新宇航空25号正式挂牌上市，股价也上演蜜月行情，飙涨50%。董事长张国伟笑容满面，说这是公司重要的里程碑。一路走来风风雨雨，但是不畏艰难的、不要脸的就这样走进来了。而上市后的目标，除了要吸引更多的投资人加入，也将会持续扩张机队跟航点，布局欧洲航线，并强化中转跟货运市场。两侧热闹非凡，即使天空不作美，也丝毫不影响新宇航空董事长张国伟的好心情，全程挂满笑容。因为25号迎来上市的大日子，张国伟表示，新宇从2018年设立，开航仅短短4年，能达到这里程碑，可说是创下传奇。特别感谢员工们的打拼及 K 粉们的支持。虽然沿路啊风雨交加，我们还是屹立不摇，哎，然后面不改色的这个。非常不要脸的就走进来了，啊，这个代表我们台湾人的韧性。9点开盘时间一到，股价就像坐上喷射机，每股参考价为20元，早盘以25.95元开出，开盘5分钟，股价已大涨40%到29元，半小时内成交量超过12万张，最后收盘价为30.75元，大涨53.75%，成交量冲上25万张，大啃蜜月行情，股价坐二望一，要挑战长荣航航空的股王宝座，显示新宇上市备受投资人瞩目，申购和抽签的张数也创下台股竞拍新制以来的新高，最后中签率仅2.48%。至于这次啊，很抱歉啊，因为其实我个人当初也没有想到反应这么的热烈啦。毕竟我们是一个新创公司啊，陆续还是会有很多这个增资的机会哦。那陆续的增资来讲，大家还是到时候还是有机会。来参加这样的一个抽签啊。新宇今年1到9月总营收为259.27亿元，较去年同期成长63%，创下新高。目前共有24架飞机持续扩张机队，预估后年就会翻倍达到48架，看好后年将会是大爆发的一年。北美整个航网的一个架构，会是我们最优先，然后接续当然就是欧洲的。开始进到欧洲这个市场，更重要的是我们在整个东南亚、港澳这一块市场，是我们在跨洲转机市场非常重要的一个核心，强化我们在货运市场的这个部分的一个发展。那这样的一个策略目标，其实我们非常的明确。新宇加上第四季将上市的虎航与长荣、华航并列航空四雄，但张国伟谦虚表示自己仅是小白兔，会继续和年轻的团队跳脱传统框架经营，灵活弹性的面对市场。希望还是能够秉持我们新创，这样的一个精神，持续的在我们的服务，在我们的产品持续的创新来。吸引我们旅客的一个注意，在客运的市场，我们预期在明年，整个亚太地区的一个成长的动力是非常强的。至于会不会加入联盟营运，张国伟表示，这只是选项之一，各有利弊，请外界多给公司一点时间，敬请期待。记者唐佳怡、方少成台北采访报道。鸿海宣布再投资至少10亿元，向苹果来买新设备。市场分析，这不仅显示了苹果跟鸿海的关系密切，也被解读成要扩大 iPhone 16的生产，分散供应链。而另一方面，随着辉达在孟买举行 AI 峰会，执行长黄仁勋看好 AI 功能将会大幅的提升上班族的工作效率。鸿海、鸿准跟健看以及其他的代工厂，广达跟伟创的股价都跟着走强。鸿海24号宣布，印度子公司斥资台币超过10.2亿元，向苹果购买新的机器设备。外界认为，这主要是为了扩大 iPhone 16系列手机在印度的制造能量，降低地缘政治风险。他们现在看起来知道说，Apple 的手机大概有14%现在已经是印度制造，然后这个比例以后慢慢会上升。一旦这个失火还没有结束，调查结束，工厂还不能恢复产能的时候，它会需要
从中国或是其他地方紧急的去做零组件的供应跟部署。不光如此，中经院国际经济所副研究员戴志言补充，这其实也是在展现出鸿海和苹果的关系很密切。而随着惠达执行长黄仁勋在印度孟买的峰会上大大看好 AI 功能将提升上班族效率，相关台厂股价也应声涨。那指标性的个股当然我们会看的是2317的一个鸿海，因为实际上鸿海从这个公布九月份的一个营收之后，当时的股价其实就已经有先往上去做一个跳高，而后在鸿海的一个科技日当中，其实吴俊毅发言人他也谈到说，这个 GB200 它会从11月份开始做生产，到12月份的时候会正式开始去做一些出货。不光是鸿海，旗下鸿准股价走扬超过 4%， 建汉也有超过 3.6% 的涨幅，其他代工厂像是伟创更飙涨超过 5%。 随着 GB200 即将生产出货，相关台厂的后续营运动能也备受关注和期待。这里和林秋强台北采报道。